算我给美国纳税的啊，所以我和美国建立关系的啊。为什么这么说啊？就今天说这个事儿是跟骨开癌和玻细癌有关系的，和我有那么一丁点儿关系。就是对，但是对我的人生影响是挺大的，我得说一下啊。最近我才意识到，就是2010年我在大连被迫害的事情，就是当时正是玻细癌在大连当权的时候。我因为说了一句话，但是我现在说这句话就一点事儿都没有。就正常说话嘛。我当年在大连公开场合因为说话得罪共产党，我忘记了讲话内容。然后我最近又想起来，当时有一个一起打工的朋友提示过我，我不明白怎么回事儿，我现在还记得他的提示啊。然后我现在就是想起来，这个年轻人人缘特别好，就是他是所有打工同事中唯一值得结交的人。很可能啊，这个他提示我这个事儿就是。很可能是我说了大连强摘法轮功学员器官的事情啊。今天我要说骨开癌跟玻细癌的事情。那骨开癌它类似吕后，就是中国那个汉朝的一个开国的皇后吕雉，她是非常凶残的一个女人，就是骨开癌类似她。然后我说了大连强摘法轮功学员器官的事情，我从那个传单上看到，然后骨开癌。骨开癌跟玻细癌都跟这个强摘器官有关系，而且他们好像还卖器官赚钱。这个事情千万不能在当时2010年附近那个大，就是千万不能在那个时期的大连去讲，公开的讲。因为我就因为讲这件事情，我就被打成黑户啊。就是你看，我们看那个。玻细癌啊，玻细癌，他讲话，这是骨开癌的这个维基百科词条。然后我们查到这个是2010年3月6号下午，就是记者问到玻细癌第二任妻子，就是北京什么律师事务所的骨开癌，他律师事务所的律师，北京律师专业毕业，他犯了很多罪啊，他后面被判无期徒刑。他说：“我的夫人骨开癌是中国第一批律师，不仅法律知识、国际文化知识也很丰富啊。然后他的知识，特别是法律知识，在打黑中给了我很大帮助。那这个打黑，我被变成黑户，什么黑几 A，就应该是从这个时候开始的。那打黑我，你打黑社会有也就算了，我这老百姓说了一句什么法轮功什么强摘器官呢？我听那个传单上说的，然后我就变成黑户了，他妈的巴的是吧？”啊，这我就变成黑户了啊！应该是这是不是这个问题？是不是啊？他说在打黑的过程中给他提供很多帮助，做出了什么巨大的牺牲，十几年的律师事务所什么办的正红火啊什么的，我靠啊！这个事情啊，幸亏这玻细癌没当中国主席，他当中国主席，中国就像我这种人乱讲话的，早就被干死一大片了，是吧？然后。这个事情啊，我现在一会儿我说我跟美国的关系啊，然后那个骨开癌是非常凶残，这个女的啊，长得很漂亮啊，但是她杀了很多中国人都没有事儿，都没事儿。后来她杀死一个英国商人就出事儿了，就这个女的，这个照片不好看，她有好看的照片，我就不找了，反正这个女的。她长得不漂亮，那能跟玻细癌结婚吗？肯定是很漂亮的。然后，她杀害这个英国商人叫尼尔·海伍德，41岁就被他杀害的，2011年11月14号死亡啊，被他给毒死的。这个玻细癌，那个2010年，海伍德拒绝了骨开癌要求其离婚，并发誓效忠玻家的要求。我操！2010年，你说玻细癌、骨开癌，他们家多大的权势？要求他妈外国人离婚，需要给他们家他妈宣誓。我操，看到没有啊？我分析的，我自己分析的啊。骨开癌杀害这个英国商人，为什么连给玻细癌自己被判无期徒刑、蹲监狱？我们看骨开癌，2014年。
他一开始是被判死缓，后来被判无期。2014年9月25日，他在这个燕城监狱，就是河北三河市啊。这三河市我去过好几次，一会儿我说三河市的事儿。建议其徒刑改为无期徒刑。2015年12月11日，北京高院给骨开癌或者叫波骨开癌判那个无期徒刑啊，还给减刑了。这个骨开癌他还有一件事儿啊。他后面为了减刑，他居然指控波西来看踢开真相一角，波西来发怒说骨开来疯了啊！你看这个事儿，这法轮功报的。然后这个他说他杀害这个海伍德，不是是这个波西来是知道的，就是波西来授意让他杀害海伍德的，给毒杀了啊。所以他就没有判死刑。你说这胆儿多大，敢那个把白人干死。所以我再说一件事啊，所以他就得罪白人国家，因为白人国家是一个共同体，什么北约啊，尤其是英国跟美国关系特别好，那英国得算美国之父，就美国他爹了，你美国他爹你都敢得罪是吧，然后他得罪美国了，然后他就没当上主席，他后面什么搞政变什么他就失败了，因为美国干涉的，美国帮助习主席的，所以习主席就顺利当主席了，更顺利当主席啊。然后我看到一个清朝历史剧叫什么名，还很有名的历史剧，好像叫什么，里边有孙中山，有太平天国什么的啊，里边有个片段就是。那个历史剧好像叫什么名字忘了啊，就以前我看那个历史剧我都看过两遍了，然后就是有一段慈禧太后对待白人的态度，就是你们俩这波西来骨开来你再厉害肯定没有慈禧太后厉害是吧，慈禧太后就是当时在镇压太平天国，中国军人为慈禧太后攻打太平天国做出巨大的牺牲，立军功也未必能封侯，像那个顶头的曾国藩能死的时候能封个侯就不错了。还有然后当时有一个白人，就历史剧里边演的一个白人给慈禧太后跪下行礼请安，哎，慈禧太后高兴坏了，白人还给我请安，我太高兴了，当场就给这个白人封侯，啥也没干给请安，我操，封个侯。然后骨开来他住在那个河北三河市的叫什么燕城监狱是吧，这个三河市呢我在那边住过三次旅店，它在北京边上，就是你搜在那个手机中国手机 APP 上一搜那个最便宜北京最便宜的旅店就是在三河市，所以我就住这最便宜啊，地方还大，但是我感觉这个地方有严密的监控，包括可能有针孔摄像头，因为有一次第三次在这里住店，有个人在楼上用了别的房间的卫生间，他偷着用的。那三四层楼，三楼还是几楼？旅店老板在楼下，在一楼，他马上就知道啊，有上面有人用了别的更贵的房间里边的独立卫生间，那个别的房间是空的，所以我这里边我觉得有严密的监控，然后。因为他这个地理位置离北京近，还是一个战略要地，他那个旅店里都提示说不要搞恐怖活动，就是你搞他就知道，你说他里边是不是有针孔摄像头，是不是很多啊，你做什么在旅店里他就知道了啊。这个地方的旅店很便宜，但是可能有针孔摄像头啊，就三个字。然后那个其实骨开癌就是做很多坏事，害死很多中国人都没事儿，他要不是因为害死一个英国白人还不至于被判刑进监狱。我听说的啊，有一个演员，有个女演员叫张伟杰，她也是大连电视台的主持人，长得很漂亮，这个图可能是假的啊，她是波西来的一个情妇啊，你说她多恐怖啊，她被骨开来做成人体标本在北美展示，在美国还是加拿大我忘了，看看这个人体标本没有，她怀孕了啊，怀孕之后被骨开来干死了，看到没有，给做成人体标本，给我在美国，在北美地区，是英美国还是加拿大，给我展示啊，里边还怀孕呢，这就是听说这件事就骨开来干了，你说她多凶残，她是不是那个
吕雉、武则天一样的女人呢、啊，然后她干死很多中国人呢、啊，什么活摘器官还是什么，还有一个大连的女护士，听说被有一次被薄熙来看上，二十多岁被薄熙来给睡了，然后这个女护士就敢骂那个当时大连医院的院长，院长这医院最大的，护士是最底层的，她敢骂院长，院长不敢吱声，害怕，因为她被薄熙来睡过。后来这个女人听说被薄熙来给暗杀了，因为经常出去乱讲一些薄熙来的事情，是被薄熙来还是被古开来暗杀了就不知道了，反正是没几年就被暗杀了啊。然后就是他敢对这么就敢直接把一个白人干死，你看现在这个白人在中国都什么待遇啊。上个月我听说一个40多岁的美国离婚的白人，他在中国开抖音做直播，几年时间他在中国睡了几千个中国女人，其中很多是高学历的中国女人，海归海外留学的会说外语的那个中国女人啊，都是去找他给他睡，甚至还倒贴钱，知道吧，睡女人还赚钱啊，都是自己主动去找他的，通过那个直播上那个他直播的时候认识他的。这个是一个美国离婚的白人，然后这简直就是中国皇帝的待遇。第三个，我为什么说我跟美国建立关系啊？第三个，我有截图证明，这是我去美国领事馆面试 B2 签证的收据，就是我这个叫什么？这个、我交钱了，这收据编号730开头的，6506是尾号，四个数字，6506是我交$160给美国，去年2022年八九月份交的吧，当时的汇率是1美元换6.8人民币，现在都换到7.2了，这是1088块钱人民币。对，这160美元对美国连个屁都算不上，160亿美元。都不够美国国债利息的零头，160亿美元，所以屁都算不上。但是这个事我为什么说，就是去年我想去美国 B1B2 签证的面试啊，然后我交费160美元，我不去了啊，我怕通不过，就有那个面试的那个工作人员就不是中国的，帮人那个培训面试的，说我这个通不过，你就先不用去，你准备好再来面试。我怕留，他说你通不过还留个不好的记录，那我就害怕这个事儿，我怕留个不好的记录，就也算是我给美国纳税的啊。我知道这160亿在美国那也不算什么，别说160美元，但是在中国有一半人，中国有十几亿人口，这里边差不多有一半人都是底层人，他平均下来每个月的收入还不到1000美元，平均下来他每个月还赚不上160美元，所以我已经算是美国纳税人，根据美国法律，我相信美国不会因为我纳税少就鄙视我，这就算是我和美国建立良好关系了啊，就是像古开来薄熙来这样的人啊，这样的共产党这个大人，你再来迫害我，就是不给美国面子啊！我不，虽然我在中国，我没用美国资源，我还给美国交税的，我跟美国建立了啊，类似于纳税人的这样的一个关系啊！你再来迫害我啊，不给美国面子，听好了。然后第四个，我听一个香港人说的，就是这王立军。这王立军他长得是一表人才啊，王立军把他那个照片弄出来吧，啊，这个人是一表人才，立过军功的，还很有才华这样的一个人啊，而且他还有蒙古族的血统啊，说一个香港人在油管上说，我不知道真的假的，说王立军在监狱被打碎了膝盖骨。啊，不能站立，坐轮椅上，让他永远跪着是吧？跟那个孙膑有点像，孙膑也被打碎了，也挖了膝盖骨。然后他说他前几天死了，他是中国多个城市的公安局长，
你看啊，曾任辽宁省铁岭市、锦州市公安局长、重庆市公安局长、武警重庆总队第一政治委员，啊，重庆副市长，啊，这个我听说动不动就被波喜来夫妇打那个耳光，东北话叫打大嘴巴子，哪块不顺你先打你几个大嘴巴子，你说你就这样带人，你说人家能不背叛你吗？是不是人家能不背叛你吗？幸亏你没当国家主席，你这当国家主席就没当国家主席就飞扬跋扈到这个程度。你要当国家主席，我们这些底层人还不得能不能活？我操！像我这种人，能不能鸡巴活几天呢？我操！然后那个第五点就是，美国曾经提供波西来政变情报，帮助习近平顺利当上了国家主席。就不是习近平结交美国，就美国太讨厌这波西来了，啊，给那个英国商人敢给随便就给弄死啊！我不制裁你一下，你不知道你自己是谁，所以他就帮助习近平更顺利的当上了国家主席，是美国帮助的啊！其实你敢得罪美国是吧？我猜这美国此举是为了打击波西来啊。就算是江泽民支持波西来当主席，美国不支持他啊。波西来也当不上这个中国的国家主席，这美国是世界霸主啊，美国是世界霸主。我今天就说这么多。接下来我把这个文字内容翻译成英文，翻译成英文。翻译成英文，它这个有点长，我得好翻译成英文。I have paid taxes to the United States, so I have established a relationship with the United States. Zhu Kailai is similar to Empress Liu, she made Bo Zilai implicated. What does it have to do with me? 1. When Bo Zilai was in power in Dalian in 2010, I offended the Communist Party because of my speech in public in Dalian. I forgot the content of the speech. Recently, I remembered that a friend who worked with me reminded me that this young man, he is very popular, and he is the only person worth making friends with among all the migrant workers. It is probably related to what I said about the forced organ harvesting of Falun Gong practitioners in Dalian. That matter must not be said publicly in Dalian at that time. Two, Zhu Kailai murdered the British businessman Haywood, implicated Bo Zilai, and was sentenced to life imprisonment in prison. Because this is regarded as offending white countries in the United States. Watching a historical drama of the Qing dynasty, it is the attitude of the Empress Dowager Cixi towards white people. At that time, the Taiping Heavenly Kingdom was being suppressed. The Chinese soldiers made great sacrifices to attack the Taiping Heavenly Kingdom for the Empress Dowager Cixi. Even if they made great sacrifices and made military achievements, they may not be able to become a marquis. A white man knelt down and saluted Cixi.
6C was happy on the spot, just give this white man a marquee. Ju Kai Lai lives in the prison in Sanhe City, Hebei Province. I have stayed in a hotel there 3 times in Sanhe City. The hotel is very cheap and the place is big on the edge of Beijing. But I feel like there is a lot of surveillance, including pinhole cameras. Once, a guy was upstairs going to the bathroom in another room, and the innkeeper was downstairs, and he knew it right away. In fact, Ju Kai Lai did a lot of bad things and killed many Chinese people. If it wasn't for killing a white British man, he wouldn't have been sentenced to prison. Last month, I heard that a divorced white American man in his 40s started a Douyin live broadcast in China. In a few years, he slept with thousands of Chinese women in China, many of whom were highly educated. This is simply the treatment of the Chinese emperor. Three, there are screenshots to prove that I wanted to go to the United States for a B1, B2 visa interview last year. I paid a fee of $160. I am already a taxpayer in the United States. According to the laws of the United States, I believe that the United States will not despise me because I pay less tax. It is considered that I have established a good relationship with the United States. If you encourage people to persecute me, you will not give the United States face. 4. I heard from a Hong Kong person that Wang Lijun, a talented man, had his kneecap broken in prison and died a few days ago. The chiefs of public security bureaus in many cities in China were slapped by Bo Zilai and his wife at every turn. If you treat people like this, how can they not betray you? 5. The United States once provided information on Bo Zilai's coup d'etat, which helped Xi Jinping successfully become the president of the country. I guess the US made this move to attack Bo Zilai. Even if Jiang Zemin supported Bo Zilai as the Chinese president, if the US did not support him, Bo Zilai would not be able to be the Chinese president. America is the hegemon of the world.